误会。喂，你可得讲啥？嘿，嘿，你讲你今仔日加班到深夜，结果兄弟传相片，你去 KTV 唱歌。你讲你做老是做人真实在，但看你讲话是目睭伊一勒。你讲你无钱，日子真艰苦，厝内年一粪土，是高档的结束。你讲你无车，拢坐公车上班，结果汉时动态是你心爱的 BMW。你讲你无介迄个查某，暗时传讯息叫伊随某。你讲你身体虚无法度啉酒，旁过是哪会兴甲手水牛？莫搁骗呀！你这个粪土未落单先大火，莫搁骗呀！讲要十岁人最后拢会找无天啊！你真正是规工咧骗，你讲的杂句叫句拢是催眠。来年讯息你拢已答不回，女朋友的问话你讲阮通去不？讲你代谢辛苦，所以无接电话。但背景音乐哪会是夜店的喇叭？你讲伊是夜记的唯一的心肝，这骨一支啊来电唱无个假玫瑰。你讲你只是小米慢慢的，结果感情愈慢愈乱，到底要安怎？伊不你爱伊嘛？你讲当然爱，但爱那用骗的比我爱靠比爱。莫搁骗呀！你这个粪土未落单先大话，莫搁骗呀！讲八十八人最后拢会找无天啊！你真正是规工咧骗，这个社会感情是欺骗的欺骗。你骗我骗你，这是啥物世界？新闻顶面讲的拢不知是真是假，讲个讲这较爱有食老的当大意，结果买转来食才是同啊做伙，真是人为酸情毒到嘴甲全泡烧，酸啊关一只伊啊叫甲伊做好啊，办一个笑面是要安怎办？只好笑讲这拢是拍来拍。其实我嘛知，我嘛捌骗过人，细汉头仔母的钱讲是阿爸借的，大汉骗家己平平的认真，结果规工月手机缺甲干性命啊！讲到底，咱拢是同一款骗啊骗去，不如骗家己靠平常。喂，朋友啊，听我来念这条歌，人生这条路像是脚底，莫搁玩这出心头的痛，赶紧歹讲来讲清，要知那讲句连家己拢喷话平，要是粪土单呀，无人替你手背。莫搁骗呀！你这个粪土未落单先大话，莫搁骗呀！讲要十岁人最后拢会找无天啊！你真正是规工咧骗，一条歌送予你，莫搁再欺骗。啊，其实我嘛是规工咧骗，骗大家默作认真咧写这条歌。手做完，我嘛要来去困。